故事往往是这样子的，当你步入了婚姻，开始意识到生活不再属于自己，所以你买了台紧凑型 MPV。 但先不提那往往与乐趣搭不上边的驾驶感受，不顾一切的空间极大化与实用至上的初衷，甚至会让人怀疑自己开的究竟是台车还是个会移动的抽屉。这还没提心宽体胖的车身和千篇一律的比例又有多让人提不起劲。就算牺牲小我所谓孩子脸上那抹笑容的心情大家都懂，当彰显自我往往是宜家宜室却不善于张扬的教室修女所不可承受之重，又怎叫那些性格独具而不愿仅止于此的好爸爸好妈妈们甘之如饴的照单全收呢？所以啊，当宾士推出了这一台以 MFA2 模组化平台为基础，有着划时代的 MBUX 64色气氛灯，并且啊还有着诸多讲科技含量更讲车室氛围营造的新玩意儿的全新 B Class 的时候啊，到底啊这一台几经 Mercedes 大刀阔斧之后显得更上相更 trendy 也更多新花样的轿式休旅啊，是不是真的能够打破一般消费者对于这一类 MPV 普遍缺乏个性的这种先入为主的刻板印象，甚至说成为那一些性格人士们私心最主义的个性化座驾呢？尽管浑身 AMG 运动套件装点下的他，却令对 MPV 情有独钟的我不住心花怒放，但个性化与否绝非我说了算。为了能验证 B-Class 的表现，制作单位更刻意设定了一系列以个性人士的日常与人生观为发想的关卡，来看看这全新 B-Car 的表现又是什么模样。有个性的人啊，势必很有自己的想法，尤其是送礼这档事啊，花钱就能买到的算什么玩意儿吗？肯定是要自己动手做 ，do it yourself， 才能够真正的去展现你的心意，去表现你自己。所以这一回啊，我们为了要能够验证全新的 B Class 开起来是否啊，也跟通常这一类有着比较高的车身跟比较舒适的悬吊的车种那样子，仿佛行船一般软烂的路感，所以我们制作单位也特别找来了一位个性人士，并且通过一段呢比较缺乏铺装的这些路段当中的 B Class 里面呢，去完成一个非常性格展现的一个手作的缝纫小物，来送给他的。你知道送给谁啊？哎，不要吵啊，我在弄啊。而且这一回啊，这一台选配了 AMG Line 的 B80， 它还有着一个所谓的 Direct Steer 的一个跑车直效转向系统。简单来讲，其实就是这种所谓的可变转向比的方向机的设计。透过啊这个初段比较舒适的设定，再加上啊这一代确实是比上一代感觉更轻巧的这种动态反应啊，让你在市区这种比较缓慢的驾驶步调之中，可以去非常轻易的就掌握到那种非常悠哉的转向节奏。对，可是当你需要它紧凑的时候，它还是可以找回该有的那种比较胎底一点的感觉。有意思的是啊，在这个 AMG Line 的跑车化套件当中，其实还包含了一套所谓的车高降低型舒适悬吊。根据原厂的说辞啊，这个悬吊除了比标准的悬吊再低了 1.5 公分之外啊，甚至可以去拓展出淋漓尽致的驾驭体验。好吧，我这个听起来，老实说真的是有一点冲突，也有一点矛盾啊。像我们现在正好进入了一段石板路当中啊，刚好给了我们一个机会啊，来体验一下这一组悬吊它的舒适性跟跑格又是如何的共存。你可以先不要再叫了吗？啊！但我必须得说，这组悬吊，
他在这种通过这些连续的冲击之中，对于车身起伏的抑制啊，其实是远比我想象中的出色的。虽然降低了车高，但事实是它还是保有了非常愉悦的这种吸震的本性。唯独就是这个轮罩的处理哦，似乎就不是那么样子的100分了。通过这种 U turn 哦。Fast turning 的时候依然是非常的可靠的。你还好吗？很好。大部分的人啊都不理解这一类的轿式休旅车到底好在哪里。这一刻啊就是最好的证明，因为它既可以保有仿佛休旅一般的这种挑高的视野，给你更多的安全感，又能够啊彻彻底底的吸震。你现在弄得怎么样？还行吗？虽然看起来手忙脚乱，但是我已经先做好一个了。What？除了这个眼睛贴的比较壁雕之外，这缝还真的蛮不错的。你刚刚难道一点都没有晕车的感觉吗？怎么样？这什么意思？我可以老实讲吗？你说。其实我差一点就晕了。我很难过，麻谁叫你在车上缝纫麻？有个性的人呢、啊，势必随时随地都会让自己维持在最佳的状态之中。不管、啊、你前一天晚上有多宿醉啦，又或者、啊、你的小孩吵着你有多么的难以入眠，我深信、啊、那一些有个性的人士、啊、是绝对不会将自己最邋遢的一面、啊、给轻易示人的。这个时候啊，你的座驾是否能够达到这种舒压的效果、啊，就显得格外的重要。这一回，诚如你所见的，我也特意一身新手父母劲装，身怀啊新手父母练习用婴儿车诺比的双胞胎哥哥车诺比啊，并且啊刚刚才从哦、啊、这一间往往是哦、啊、性格人士们非常喜欢来购物的这一个真实物专卖店哦、啊，完成了今天的采买，准备往下一个目的地前进。我们还是先上车，放下这些大包小包，再继续啊。这个时候你就会感谢啊它有着这么样的一个感应式的嘿电动启闭尾门的设计。尤其啊这一个电动尾门啊辨识的成功率真的是非常的惊人啊。网友们啊可能会有这么一点疑虑，毕竟这一代的 B Class 你要知道它的行李箱空间其实是比上一代再稍小一点的、啊、但基于它这一回事实上有着一个更低矮的这一个行李箱门槛的设计，再加上这一个Hands free， 只要拉一下、哦、就可以自动。这什么味道啊？车糯米，不是跟你说不要再吃陌生人给你的东西了吗？算了，我想我有说，你可能也是有听没有进去了。你真的有需要的时候，只要将这一个可以4:2:4分离的后座向前倾之后，你甚至还可以拥有一个高达1500公升的置物空间。没事没事。哦哦，干卡西郎，你怎么这么快就肚子饿了呢？吃糯米，不过没关系啊。身为一个称职的新手父母、啊、也意味着我们可是有备而来，有没有？奶粉、热水，而且这个时候、啊、你就会庆幸啊，这一代的 B Class 有的这一个可以在原地静止的时候就事先开启，并且在这个时速20公里以上就做动了这一套0到200公里之间的全速域的 ACC 了。除了这套新增的 Pre-Safe 的这个安全防护功能，可以在你接受撞击之前啊，预先帮你就防潜的位置做好这个预备动作之外呢，它甚至还可以啊，在碰撞前发出这种安全防护音波。好了，这个我一定要跟大家分享，但真的有一点冗长，我要看一下我的 Q。预先去发出这个会使你中耳后方的蹬骨肌产生收缩，耳膜跟内耳间的连接，去进一步的减少碰撞之后这个强噪音造成的短暂听觉丧失啊，这真的是蛮屌的。好吧，我们来泡牛奶，太棒了。而且我刚刚发现啊，它的这一个
盲点侦测，甚至哦，当你在有来车的时候，还会跟着这个门板上的气氛等等同步的发出这个红色的闪光来提醒你，让我们有非常愉悦的本钱，可以在开车的过程中去体验，去细细的品尝我们生活里面每一个瞬间。好了，其实只是要喂小孩吃饭而已嘛，讲那么多干嘛啊？我怎么觉得这姿势好像怪怪的？哇，都喝光光了，太棒了！这么一来哦，应该可以堵上他的嘴巴好一阵子。这一刻哦，也正是哦，你会开始 appreciate 这台车子的 very moment。它倒是有着一个叫做动态调整座椅的这种功能，可以透过中控的这个荧幕啊，直接去设定你想要针对，不管是它的椅背啦，或是它的椅垫，甚至是椅背跟椅垫一起的。好了，我必须得说，这个震动的幅度可能不如我想象中的那么大。个人深信啊，对于血液循环应该还是有益无害的。这个时候，如果再加种这一个柏林之声的，有个性的人啊，势必每天都行程满档，不单仅限于工作，而是哦，有想法的人本来哦就活得比较用力一些。比方说啊，著名的 Tony Stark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例子哦。当然了，我们势必是没有办法成为漫威宇宙的一份子哦。不过没关系，因为我们都可以拥有一个像是 Jarvis 一样贴心的语音助理 MBUX， 要来看看我们能不能单纯的只动口就来完成一天的所有的代办事项。满足我们的大小需求。第一题，等一下，等一下。你好，宾士。是的，请说。我好冷。很抱歉，该功能无法在本车使用。我好热。好，帮你把温度调到。气氛灯。哦。你好，宾士，蓝色的气氛灯。好，我帮你换。Piece of cake 吗？那为什么是蓝色啊？蓝色是最放松的颜色。第三题。你好，宾士。是的，请说。带我去超市。请选择一个进入。无毒的家。正在开始路径导引。太棒了。前方准备解毒了。你好，宾士，有一个农场，鸡的数量是鸭的四倍，鸭又比猪少九只，鸭和猪的数目总共是67只，请问农场所有的动物总共有几只脚呢？怎么可能？他很有耐心的把你的问题听完。带我回家。您尚未储存住家地址，您要现在输入一个地址吗？有个性的人哦，势必会希望自己的座驾看起来有型有款。不过关于这一点呢、在过去的 B Class 上，坦白说了，真的是厢型比较匮乏一点啊。没错。你可以不要这么激动吗？我好兴奋嘛！你在干什么？我好兴奋嘛！你去后面拿你的牌子，牌子嘞？好，总而言之，所以我们这一回啊，特地来到了一个充满着各种性格非常鲜明的个性人士的开放空间，也就是东区的街头，要来问问，看看大家对这一台全新的 B Class 的外形啊，又有些什么样的想法？最重要的是啊，到底它能不能够一扫过往的平凡无奇，甚至啊，真的。我觉得我们直接开始访问吧。可以耽误你五分钟的时间吗？你赶时间吗？可是你骑得很慢。哎、有一位新男，对不对？哎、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可以耽误你一分钟的时间吗？差蛮多的。差蛮多的。这样比较好看。怎么说？没有看过，所以第一次看到。哦，但有留意到这个车就对了。第一代很土啊。第二代好像就有年纪的人在开啊，第三代就感觉会有年轻人会想要买，比较精致一点。是线条吗？还是说它的细节？就前面的那个 fender 哦 ，fender 的地方。我觉得你应该是个车迷，对，喜欢车吗？我蛮喜欢车的。谢谢你受访。可以
可以耽误你一分钟的时间吗？好，太棒了，谢谢耶。我们真的是一个女生。没关系，我们就最直觉的帮我看一下，因为这是一台全新的三代的 Mercedes 的 B Class， 你可以帮我看看，你觉得它有变得比过去更好看吗？这是一代的，这是二代的。这颜色比较好看啊。这不是都白色吗？侧面看过去，我不知道它是什么车子牌子。那你觉得它像什么？我觉得这台超级像 Toyota 的。这一波来看的话，应该是还不错，感觉。那我问你一个问题：是，如果男生开这台车跟开跑车带你出去玩的话，你会选哪一个？我应该会选这一台。整体感觉上面，如果不仔细看的话，应该都是差不多的。让我们的骗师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吗？你们想要怎样？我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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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绝对没有，我们绝对没有套。然后感觉这个男生会比较稳重成熟，哦，比较顾家一点。对对对，比起跑车，有没有稳重也是？你是什么意思？哎，你是我们不是在接吗？有个性的人啊，势必交友广阔，所以啊，每逢周末假日有着无数的邀约啦，在夜晚的行程啊，也是合情合理的。但是啊，你可能会想要开着一台 sports sedan 啦 ，SUV 或者是一个性格更加鲜明的跑车去出席这一类的场合，唯独不会想要开着一台紧凑型的 MPV 去跑趴，除非啊，你今天想要被当作是那些偷开家里的车出来招摇撞骗的小朋友。但是啊，我们深信这一台有着六四色气氛灯跟两座宛如新建一般绮丽的这种虚拟座舱界面的车室啊，在 Brandmaster 的音响效果的益助下，确实令 B Class 啊有着这种近似于派对巴士的催情之效。所以这一回啊，制作单位也特别安排啊，要由我来承载一群嘿嘿派对动物啊，一起共游在星空的夜台北之下。等等，那个派对动物是 Dino 吗？你这是派对动物该有的样子吗？那你这个是征服宇宙应该要有的样子吗？既然今天我们的任务是要在 Party Animal 出去玩，我就来教你一套把妹心法——五浪真言。据说我爸当年就是靠这五浪真言打遍天下无敌手。那你刚五号啊？第一浪，浪漫，包一台高级轿车，勿让闲杂人等破坏情调，还要有一流的音响，再加上一瓶百年以上的法国红酒，很少有女孩子动心。第二浪，浪狠，要记住，有钱而且愿意为女人多花钱，永远是女人最无法抗拒的魅力之一。总而言之，有多浪费就要多浪费。第三浪，浪子，没有一个女人喜欢软弱的男人，自古美女爱英雄，尤其是浪子。哎，漂亮呢，晚上戴什么墨镜啊？不要听话。那是因为我家的母狗要生了啊。关我屁事啊！那我戴墨镜又关你屁事啊？我们走。笑哎、欸。剩下的两浪，浪花还有浪叫，这个就你自己去参透了。我靠，果然是人不下流枉少年啊！哎，我们要接的两位 Party Animal 在前面。All right， 我觉得现在的氛围特别适合放一首歌。这不太对吧？为什么？这明明是 just the two of us， 但应该是 just the four of us。哦，对，没有这首歌吗？
I see the crystal raindrops fall and the beauty of it all。 你们有节奏重一点的歌吗？啊？节奏重一点吗？嗯，炸一点的。炸一点，什么炸一点？耶耶，炸哎！嘿，原来就是炸。嗯。红色代表的是欲望，嗯，绿色可以提升视力。这台车总共有8864种气氛灯可以选择，海洋蓝、满月红。不过如果你不知道要用哪种颜色的话 ，Color Mix。哇，好棒哦！那有没有黑色啊？没有。这个全景式的地方，让我们可以就算坐在同一台车里面，抬头仰望天，看到的都是不一样的星空。但我觉得现在月亮有点晒耶，可以赶快关起来吗 ？What？ 不好意思。我还有准备了上等的百年红酒，还有我昨天亲自缝的小礼物。这是百元红酒吧？这是什么东西啊？欸、这玫瑰红哎、欸。要嘛要浪漫，要嘛要很务实。怎么样？怕了吧？现在都用 Apple Pay 了，谁还在用现金啊？哎，大人呢？晚上戴什么墨镜啊？不要听话。那是因为我家母狗要生了。母狗要生了。哦，鸡巴喜欢弄。念书啊！哎，不要再打他了，好不好，先生？不好意思。下一个吗？哦，对不起，你们继续。我觉得我还是先关窗好了。当 Burmaster 再度哼起了 Just the Two of Us 的旋律，大叔上身了的我俩，也只能带着点世代隔阂的无力感，结束了这名副其实的一回合。但这确实是台开起来既舒适又灵活好钻，安全贴心又花样百出。声光效果十足，且总是充满着活力的 Baby Mercedes。 当养儿育女的心路历程是如此刻骨而铭心，能有个如此 trendy 到底又善解人意的最佳 B 咖常伴你左右，自娱又愚人的事实为你分担忧愁，令妥协却不愿落于俗套的你精彩更胜以往，不好吗？